你知道这个星球上最恐怖的建筑师是谁吗？不是人类，而是一只连眼睛都没完全进化成熟的小虫子。它建造的房子每个角精确到 0.0001 毫米，误差比人类最顶尖的精密仪器还要小。科学家用计算机建模了50年，想要复制这个结构，最终还是失败了。更让人头皮发麻的是，这些建筑师全程在黑暗中施工，没有图纸，没有语言，没有领导，几万只各自劳作，互不干涉，可最后拼在一起却是数学上最省材料的完美几何体。2023年，一位数学家专门写了一篇论文，研究如何超越这个结构。研究结束后，他只说了一句话，就关上了电脑。他说，有些蜜蜂早就想到了。那一刻，所有人都沉默了，因为这意味着一个大脑只有沙粒大小的生物，在人类诞生前几千万年就已经解开了人类至今都没完全弄懂的数学难题。它到底是怎么做到的？先说一个让你更崩溃的事实，蜜蜂建造蜂巢的材料是它们自己分泌的蜂蜡。听起来很普通，对不对？但问题是，制造1磅蜂蜡，蜜蜂需要先采集200万朵花的花蜜，加工成大约7磅蜂蜜，再把这些蜂蜜转化成蜂蜡，从腹部分泌出来。换句话说，你看到蜂巢里那些金黄色的格子，每一个背后都是蜜蜂用200万朵花的代价换来的建筑材料，它们1克蜡都不敢浪费，所以每个格子的形状必须做到极致高效。这就是六边形登场的原因，为什么不用圆形？圆形拼在一起会留下大量空隙，材料完全浪费。为什么不用三角形或方形？都试过，都有问题，要么空间利用率低，要么结构强度不够。而六边形是数学上唯一能完美拼合、不留缝隙，同时最省材料的形状。这个结论，人类数学家在公元36年就提出了，叫做蜂巢猜想。但直到2001年，才有人用严格的数学证明它是对的。你没看错，人类花了将近2000年，才在纸上证明了蜜蜂几千万年前就用身体实践的真理。但更疯狂的事还在后面，蜂巢的格子底部不是平的，而是由3个菱形拼成的杯状结构。这种设计让蜂巢两面可以共用底板，强度提升1倍，用料却减少1/3。科学家专门计算过，这个底部菱形的角度是109度28分，误差不超过0.1度。而蜜蜂完全不知道什么是角度，它们只是用头顶着蜂蜡，用体温软化它，再凭本能压成那个形状。结果是，它们每一次都能压出精准的角度。你以为这已经不可思议了？不，还有更诡异的。有科学家做过实验，每隔几天就旋转一次蜂箱，改变重力方向，故意捣乱。结果蜜蜂依然造出了标准六边形，只不过在2批不同方向建造的蜂巢交界处出现了方形、5边形、7边形等过渡形状。这些形状不是蜜蜂的失误，而是它们主动做出的几何调整，用来弥合2个方向不同的巢区。就像一位现场建筑师随时解决施工误差，这种应变能力连人类工程师看了都为之沉默。那蜜蜂到底是怎么知道如何建造的？他们有图纸吗？有领导统一指挥吗？都没有。科学家研究发现，每只蜜蜂只遵循几条极其简单的行为规则，遇到内凹的角就有概率在那里建新格子，格子建到一定高度就开始弯曲，旁边有同伴在建就跟着一起推。就这几条规则，几万只蜜蜂各自执行，最后涌现出一个远超任何单只蜜蜂理解能力的宏观完美结构。科学家把这种现象叫做涌现，整体的智慧远远大于个体的总和。这件事让人后背发凉的地方在于，蜂巢不是被设计出来的，它是长出来的。没有任何一只蜜蜂理解整个蜂巢的结构，可整个蜂巢偏偏精确到令人窒息。这就像把1万个完全不懂建筑的人关在黑屋子里，每人只被告知一条规则，最后他们合力建成了一座完美的摩天大楼。对人类来说，这几乎是不可能完成的任务，但蜜蜂每天都在做。更让科学家坐不住的是，这种结构智慧并非蜜蜂独有。地球上有一种纸黄蜂，和蜜蜂没有任何亲缘关系，却独立进化出几乎完全相同的六边形巢穴，只不过材料不是蜂蜡，而是它们咬碎的木浆。2种完全不同的物种在地球两端没有任何交流，却独立找到了同一个数学最优解。科学家给这种现象起名叫趋同进化，但私下里很多人觉得这个名字太过冷静，远不足以描述这件事有多让人毛骨悚然。现在你再看蜜蜂，还觉得它只是一只会蜇人的小虫子吗？它的每一个动作背后都是几千万年进化筛选出的，被数学严格证明的最优解。而我们只是刚刚开始读懂这份答案的学生，